清楚连的民进党第二选举区立委郭国文上午伫善化新里的竞选总部现场，将近万名的支持者来到现场，大声喊着当选，气氛正热烈。今年三月份，台北惊险拼过着第二选举区的这些立委，面对郭国文，搁要来争取连任。另外，大咖人纷纷到场，去当作是对应台来讲。而且，这补选对抗着韩流，这回是要对抗着红流。这回选举拼输拼赢，台湾前途差真多。这张票就要决定，是我们跟着国民党走进中国，还是我们把国民党带向自由民主的社会跟世界，对不对？总统府秘书长陈桥，除了是俄罗斯国文，从进前到现在无变一之外，坚持着为台湾理想在打拼。但对着这回选举，嘛是袂当来放松，尤其是讲面对中国打压，更加爱守住台湾的本土价值。蔡英文偌千得一票，郭国文一票，民主进步党一票。好，要带领维护台湾主权的民主进步党，会当带领台湾维护主权，顾台湾的安全，顾台湾的自由民主。其副选阿妹副总统候选人赖清德，感谢乡亲三月中旬的立委补选，无放弃着只剩一口气的民进党。赖清德也表示，台湾是主权独立的国家，煞遭受到中国不断的打压。伊更加以着香港为例，希望台湾继续来消停着香港，用着选票向中国来讲无爱，强力的守护着台湾民主自由的制度。咱关心香港人，支持香港人，咱家己嘛爱顾条。当初是香港要交予中国的时阵，无经过香港人的同意。各位乡亲士大，中国若要来摕台湾，一定要经过咱的同意。你讲是啊，不是啊？上佳好的方式是安怎？向中国讲，讲咱无爱。哦，咱用咱新型的选票支持蔡英文、赖清德，哦，总统、副总统高票当选，哦，郭国文台南市的绿色立委，讲一句全力打。一百年过半，强烈守护台湾主权独立、民主自由的制度，必须继续，安尼好啊，好啊。伊认为各国部门要来拼着连任，第四时阵来讲了，家己上任了，拍拼争取的相关政绩嘛，希望乡亲继续给伊适当的时间。南明新闻台以下，沈华采访报道。